我的电视花了700多，我的电脑花了好几百。因为零线带电，家里边的电器烧了不少。物业电工检测之后说跟他们没有关系，不敢送电了。在哪儿的电箱？电箱在后面。然后就这空调用我在顶了箱上的底下。现在是你说的是什么意思？那是闪嘛，上一次这不哪里闪呀？灯全的灯都闪。闪，你拉上来，现在一个个的，是，合上东闸没问题，合东闸吧。东闸合上行是吧？东闸合上没问题。还没跳闸，就是闪，灯闪了以后全灭了。闪一会儿就灭了。上一次是直接烧了吧电器。上一次烧了，然后上一次是不是因为零线带电了呀？对，零线带电是换了哪儿啊？换了配电箱那边啊？没换。那零线这不就是把那个上端吧，就是有一个洞洞的紧了紧，就是当时也不好，就是注意打针，还好了。先和这儿的灯吧，哪个是这儿的灯啊？不亮是吧？单送这一路灯一测量，零线火线都带电，那么肯定是零线有虚接的地方。咱们看总开下边这现在也带电了，刚开始测的时候是不带电的，但是你送上一个回路它就带电了。还去上一级？还得去上一级？对，上一级不行啊，又得联系他，不又得给我看？联系吧，那没办法。联系了物业之后呢，咱们看看他们是怎么说的。您刚才说的是什么意思？您再说一下。他的意思那我说上次吧，也不出现这个零线带电的问题啊。对。我们家那个我们家那个电工也是专业的。他拿的什么？拿万用表啊，都全测完了，就针对他这个配电箱和他家这个送电这个上一级的，已经测了一遍了。上一次你明白意思吧？我明白。他说了，他说了，上周六查了，然后来过一次，然后麻烦过你们。但是这周六他又，我拿着万用表都测完了。我知道，师傅，你听我说。但是这周吧，因为那个他们当时师傅也是可能说没测他们这边，然后今天就请我过来了嘛。我那个过来之后，我一测这个电压不对，还是零线带电，然后跟他们家里边这边没有关系，是因为他们这边单送一个灯的回路，零线就带电了。然后我测到上一级还是得往你们上一级去排查，所以咱们得配合一下呗。好，你再等等，我一会儿叫人去。好嘞，辛苦了啊！他们物业的来人开了这个电箱之后呢，咱们看一下它这个电箱里边的线是怎么走的。电箱里边线比较乱，所以呢，咱们得慢慢的检查。不是你稍微放心，谁也找他你我给俩要啥不行是吧？上回万用表测了，他最后自己检查都没问题。我也不知道，今天早上起来又出问题了，又全断，又全闪的。检测的时候发现这个电表呢只有进零线没有出零线，所以咱们还得找到它电里边零线是从哪儿过来的。3根火线，是这根很细的线是往他家走的零线。找到他家零线了，是一根4平方的线，但是在这个位置测量零线是没有电的，也就是说这个线到店里边这一段肯定有接头，因为店里那一段那个线是个16平方的，所以这个4平方的线肯定带不动那么大的一个电。最终的解决方案是我把它这条线给它换了，其实也没多长，从它店到这个箱子一共就7米多长的电线，直接就给它换了一个16平方的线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